芒果慕斯，这个是玫瑰花。传说中的男人的加油站，女人的那个养老院，不对，啥玩意儿？双击搂他。那啥是美容院？还秒。这个就是美容的啊，好香。砂锅大片五花肉，来一片。太软了。哎我，小猪皮卷啊。这个西瓜就厉害了，给你们看一下。脱模，暂停，特别的壮观。自己，没错，又是这个鸭子，这个鸭子真的非常咸，一众肯定是吃不了的。今天呢，给大家说一下这个卓羲的磁石排毒面膜，可以深入的吸走你的皮肤里面的脏东西。给大家看一下，轻轻的它就会全都吸出来了，而且呢还美白淡斑、去痘痘、去痘印。大家看一下，深入你的毛孔，吸走里面的脏东西，去黑头效果也非常好哦，去痘痘。看一下。只要一吸，全都吸出来了。大家看一下上面的，这就是那块小磁石。然后给大家拿下来看一下啊，看一下。然后有需要的宝宝呢，看这找他，看视频里。这条街最便宜的啊，10元2个，鸡全翅、鸡腿啊。这视频不要双击了啊，谢谢。就是这个东西啊，你看这个，太他妈干了这个，这叫什么呀，老板？顶顶糕。顶顶糕啊，好吃啊。籽儿。一包死是吧？好吃。挑战吃毛鸡蛋。哎呦，不好意思姐。2个4块啊。哦，行。辣吗？哦，要辣。双击。是不是这是？是不是？哎呀，你们又来吃来了。来一个味儿，今天来一个大章鱼煮。放大一点不好。长腿八爪鱼，短腿八爪鱼啊，短腿的应该有大米。司机是永远不可能司机的了。你不自己吃，然后你就种菜啊？种菜不挺好吗？这个壮阳草啊，是吧？壮了。8元1个的啊，网红火烧啊。嘎嘣脆。
今天就吃个火龙果啊，挑战不了一口闷，因为嘴巴太小了。红心啊，不错，看几口能吃完。双击扣4，桃子祝你们事事如意。花甲粉。海蜇皮，这个吃起来嘎嘣脆啊，凉拌这凉拌的啊。麻辣丁螺啊，看看能吃几个。水果拼盘儿，应该拿叉子。哎，海兔，香辣海兔啊！先来个头。满满一大盆啊，10斤，这么多就是10斤的啊。随便开啊，壳多大肉多大。老铁们，大肉做好了啊，教程再倒第2个食片。太香了。这个双击，老铁们。这个是昂贵款的巧克力，辣死了。拉丝热狗堡吗？老板说了，拉不成2米不要钱啊。我没说。你说？我没说。哎呦我去，拉这么长。你别漏了啊！别漏了。干啥？虎皮鸡蛋制作完成啊！来，吞一个。一个不够，再来一个。都猜出来是什么了？海草啊！脆脆的，特别好吃。全是抹茶色。特别爱抹茶，你们喜不喜欢？双击。冻了4、5天了，没听声。咬一个。哇，好冰。兄弟们，1天没吃饭了，走。行。找这个字头上，肚皮上点2下啊，谢了。
开灶。行。朝屏幕上点2下，兄弟们会跳出来一颗爱心。毛鸡蛋，小鸡爪，自己酱的大猪蹄儿。寿司，鸡肉圈。好吃。来，老铁们啊，招人族啊，喜欢吃的双击啊！能不能给我留点啊？开饭了。派。来一个。这叫是美味。